西西，怎么了？快！带你们看一下流星雨。楼下的灯花树，看我的！凌晨4点，我看见海棠花未眠，或许暗恋都藏在。音乐真棒哦，这谁不会啊？楼下的灯花树，次次上苍的情书。小样儿，看我的！凌晨4点，我看见海棠花未眠，或许当年都藏在眼泪之间。凌晨1点，像洪水。